专访一下，就是喝醉酒的隔天化妆的第一个步骤是什么？保湿化妆水。酒喝多了，皮肤会变好。这个睡到厕所，在厕所睡到早上10点的。刚化妆品擦完了。哇哦，so 专业，so 专业。这是一整套的服务吗 Kevin 老师 ？Kevin 老师刘海夹，真是有助手，有助手。刘海夹。已经有人是 Kevin 了。今天是第3天，我们现在要去吃早餐。现在是几点呢我会把你放进去里面。小风。我不小心弄掉他的耳机，然后他在我面前被告过去。为大家展示一个耳机的结构。其实我分不出来，但是它会这样子。看看它破碎。如果剥开之后，里面会长这样哦。全是有瑜伽老师的部分。每天的这个时候，脑袋都要想破头。老师会带那个呼吸的速度。之前在大学的时候宵夜之前是晚餐。过来啊。烦恼让我惭愧，却又很骄傲。吃什么？烧肉拉面。可是我刚刚被鸡爪辣。每人都有 solo 一段吗？solo 一段，solo 一段。solo 我会上啊。对准。夏夜晚风吹得我心好痛，怎么我的温柔错过了你的寂寞？夏夜晚风吹得我心好痛，痛得我不知所措，而我也无处可躲。如果回到那年，我和你还能够见面。解决厨师的3个人。大胃王来，吃得下吗？微醺之饭桶套餐。可以的。Pillar on my thigh, you hug me from behind. I cannot guess everything in your mind. I'm still a boy, I would be shy. 录影纯正哦。还好吗？我们现在下午4点要去一间咖啡厅，叫古蜜还是蜜谷？米谷吧。我们点了一个蜂蜜肉桂咖啡拿铁，还有一杯拿铁，跟这个是黑芝麻奶酪，感觉很赞。你是写故事的，不是？分享一个我很忌讳的点。我非常在意吃饭的时候盘子有没有破掉。
管是你如果真的是那种高渣比的餐厅，我就算了。魔鬼藏在细节里。OK。这一夜我享受着余生，我等不及阅读关于我。肯定，是肯定。今天感觉睡很饱，有一种现在才刚开始今天的感觉。我们已经过完一整天。我觉得我从昨天开始就没有结束。我觉得我今天是4点就开始。找到相同的我，是不一样的你。我爱你，太矫情，不想给看清晰，这浪漫最典型。不想要，不自持，不放心，谁爱的清晰。我就问你，想做什么让这心透气？他为他撑着伞，湿了半边肩膀，他甘愿变傻瓜，这就不是爱呀。女孩剪短头发，男孩化了妆，爱着这样的他，不都是爱吗？我是爱的动物啊，别怕，我们都总得在这手边耍，是吧？让真正爱你的人陪着你。结痂，当天性毫无疑问的接纳。爱啊，是爱的动物啊。Just my way, don't give a shit. Just my way, don't give a shit. Just my way, don't give a fuck. Just my way, don't give a shit. Just my way, don't give a shit. Just my way, don't give a shit. Don't give a shit. 来大家对我反馈，这是喜欢，这种是从我们的生活的智慧。有谁来为你受苦？当你诉说着无助。这个菩萨。对。这样煮好吃吗？还会比昨天下午那些好吃吗？太扯了吧？你吃了3个了，这么差，这么差。确实不好吃。雨声淋湿了单人床，吵醒了光线微弱的房。猫咪说再不起床会变胖，于是起身推开窗。想不起昨天阳光耀眼，今天的雨突然下得疯癫。我说爱，这不就是台北？啦啦啦啦啦啦，你就下。开始你的标准。然后我
穿着它在学。伤你不能带走我的倔强。啦啦啦啦啦啦，你就下吧。你尽管怎么掌控，我就是我的情郎。我们现在要去台南喝文章牛肉。台南，表哥可以吗？哪次不行？基本上是表哥的吃播。人都有点进哇哦哦哦哦，我喜欢，让大家猜我刚刚在唱什么。反正你会进一下。我不一定会把这段剪进去。哦哦哦。那就一直说肉包子太多。延长期的想见到的人都不在这里，不在这里，我在这里。野生动物奇观，张氏兄弟，现在正在研究要不要吃豆腐。真的好笨哦，我的天啊！要比个 ending pose 哦，好，开始。结尾妖精。自由的散去。真的冰这么漂亮，为什么他们在长这样？请问这是同一款？看不懂耶。你们到底为什么可以吃成这样？超恶心！比如说谁会想？放松，我们活在过去未来一起运送过来的同一个脑袋，不必花多余的力气感受，穿着雨衣滂沱的海边。北糖怪，秀出你们的北糖怪。有个地方等待而飞，再点一根烟，看能不能够吃一顿快乐，去干一点我们差点坐不上车哦，太聊天了，差点呼吸刚上车着第二痛次。苦，再撑一下吧，再撑一下吧。喜欢拜拜，其他猫我都讨厌。猫咪可爱，可爱。不要再抓人家的尾巴了。好的，理性领袖。下次我还会来肯定。跟你说完是耶！到山，微弱的求救声被人海淹没了，再也没有回头，再也没回来了。